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二月七八公视台语台 AM 新闻，我是苏米。咱这回来关心今仔日的新闻重点。新正年连假头一天，各地湿湿冷冷，明仔又会落雨。交通方面，各一各三，轨道是要塌到时速剩无三十公里。卫生部处长王必胜，搁看文章批评台中市府。另外，这行政院目前抽检的猪肉，无搁验出食肉精。北韩宣布废除跟南韩签的经济合作计划，包含双方关系转好的源头金光山旅游路线。总统蔡英文今日是发表伊任内上尾届的新政单位，伊是感谢全国的军人、警消、海巡、各医护人员，各有国营事业的伙伴，伫咧这过年期间继续付出守护国人。总统也感谢咱的同胞做伙拍拼克服疫情，而且嘛完成一场国际拢关心的大选。在今年初，我们也顺利地完成一场国际瞩目的大选，向全世界证明民主自由就是台湾最珍视的价值。在迎接新春的时刻，也是迎向国家发展的新开始。我相信只要我们继续相互扶持，就能克服困难；只要我们继续团结一心，就能守护国家。新的一年，台湾将稳健地向前行，持续走向世界。新年平安，新年恭喜，新年快乐。新正连假头一天，各地湿湿冷冷，气象署是表示，明仔微露暝也会继续落雨。初一过水气特别遐高，不过温度回升是真有限。中部以北上低十度，南部十二度。交通的方面，讲一国三部分的路段，这轨道的车速是要达到剩无三十公里，国道五号罗南的方向嘛无改好走。看玉山气象站的四颗咧，规个号白色看起，因为今日大陆冷气团罗南，国家华南分区向东面偏耍天气湿个冷，为七七暗时啊，就开始落白色，规个白色色的世界迎接新春。基本上在十号之前，我们都有可能会因为水汽加上温度的配合，在各地的山区的3000到3500公尺以上，都是有可能会有降雪的部分。气象署预测，这波强烈大陆冷气团会为小年夜一直影响到正月初三，这段期间各地半暝到透早拢真冷，中部以北气温差不多10到14度，南部是12至15度左右。小年夜到微露暝这两天水气上济，所以开始落雨的所在会缩小，正月初二、初三是转为大冷的天气。连假头一天，苏花公路路南透早就出现较侪车阵，有民众为台北甲桃园沿路有小可塞车，差不多开4点钟的时间才到花莲。进出花的时候 ，OK， 大概塞了多久的时间？1小时半了吧？哦，塞了1个小时啊，走走停停啊。除了苏花公路有车侪情形，过道了后，国道陆续出现车阵。北部各一、各三部分路段车速较无30公里，国道五号路南嘛是车侪歹行，预测七八规工的交通量是1700000车公里。国一的湖口以及国三的大溪路段有车多，新竹系统路段以及和美路段稍早也有事故所造成的后方车流回堵。高速公路局也提醒，路南尖峰之时将会初一至初三，建议用路人立即要行西部国道，一旦伫早起6点钟，也是过道12点了后出发；国道五号一旦伫透早5点钟，也是下晡5点了后才上路，较袂塞伫车阵。记者综合报道。台糖的猪肉验出正肉精的风波也未煞过，卫福部的处长王必胜昨暗搁伫咧面册批评台中市府无认真处理，无敢是有事讨论过的公布。台中市长罗秀燕是无针对王必胜的文章搁再回应，干那表示讲认同这是单一的个案。目前行政院是有搁另外抽验猪肉，拢总无验出正肉精。台糖国产安心猪加心肉片，顶个月15号和台中市食安署抽检，发现内面有三肉精、西部滴落。这个月初二对外公布了后，是引起卫福部处长王必胜伫个面册几摆含台中市府的相骂。初二暗时，伊阁一摆来发文批评台中市卫生局甲有问题，肉检体验22摆遮尔济，阁拖20天才公布，所得的差距遮尔大，应该含是有事做伙讨论发布。这边台中市长罗秀燕无愿意接面回应，敢若讲认同中央。公会是单一个案，好有民众支持本土猪。到现在为止，为什么发生？大家还在中央还在了解当中。但是我认同这是一个个案，不管是各个地方政府、中央，大家在检验制度上都很落实哈，在市面上的哈
都是安全好的这个本土猪，希望大家多多的采用。行政是公布初二到初七全国猪肉检验结果，包括296件大腾猪场的血清猫含饲料，160件肉品市场采检的猫共皮肉品，含62件各县市卫生单位后市场抽检，拢无验出三肉精。研发国内食品供应链无发现污染的风险，未来加强监测，后市场猪肉检验会对2000件提升到4000件。目前从2月2号到2月7号。统计的抽验件数为72件，检验完成有62件，全数合格，其中有3件是台中市食安处抽验的台糖梅花肉片，也是检验合格，未检出瘦肉精。台糖公司最近也发函给台中市食安处，要求协助检验共批次的假性肉品，检验费用台糖是愿意负担，而且派人亲身把肉品送过去。过年期间嘛，会当随时配合。过年了，阁会请第三方来检验，希望较紧来厘清问题的来源。记者综合报道。明仔真侪家庭拢会团圆围炉，所以讲各地菜市啊，人拢吵吵吵，大家是拢咧传好料的。不过今日早起，台南的六家菜市啊附近，算是有这路面的布铺啊，搁有较趣味。欢乐公社甲苏博仔，经销赶紧封锁路口。点啊！甲路面一直滴雾坡，范围阁未细。地点是伫台南市六甲市场前的中山路甲中正路口。早起落一阵雨了后，路口的涂骹开始一直雾坡，阁有闻到阵阵的瓦斯味。经销举报，赶紧到现场公布关切。老街民众，单位有关单位积极在处理。迄、那个叫消防的，警察总动员对无？啊，阮遮拢袂当做生意啊。哦，拢无。那袂当做项目，因咧做便当，诶，行做早餐诶，有无？拢唔敢用啊！消防队出动布水、伞、喷水，警方嘛封锁路口，禁止人甲车通过。现场好亲像垃圾外泄，因为拄啊是小年夜，市场买物件人真侪，遮路边摊啊甲民众拢互咱贴伫50公尺外，当然嘛禁止会员使用，因为今无涉及发生意外。无落雨，无看到气爆哦，只有有少数人闻到气味。他刚才比较严重的时候。旁边的人都有说，他眼睛会酸酸的啦。是天然气的管路哈外泄，我们将那个泄漏区周围50公尺哈进行管制封锁。那布置也有布置水线哦下来那个警戒，然后严禁车辆行驶及发动。瓦斯公司紧急派员确认道路下骹有天然瓦斯管线通过，把源头关起了后，仪器检测数值是零，管制状况才解除。不过有民众是讲，瓦斯味已经出现4-5天啊，天然气外泄的情况需要瓦斯公司进一步查明。记者综合报道。观光署长雄雄宣布，六月开始禁止旅行团去中国。不过，这六月到八月是旅游大季，所以讲这禁令是引起观光业者大抗议。交通部长王国才就表示，咱是早就展出善意，中国煞是一直咧起无空。即讲都爱等中国愿意开放因的人来台湾，咱才有可能予咱的旅行团过。观光署初七下晡宣布讲，考虑到中国甲东阿未开放，中国团客来台湾，进前阁宣布改变 N503只航路运行的方式，冲击飞行安全，增设边境含个人航运安全只因素。且旅行业2月初7开始停止招揽去中国的旅行团，旅游业是大卖禁团令无法管，而且六月了后是拄到酷热的大月，早就已经收团费的定金啊！发表严重的愤怒跟抗议哦。昨天发布这一则新闻，让我们很多业者鸡飞狗跳哦。第六月份已经收客6、7、7、8成了，那比较特殊的旅游景点的话，都是7、8月以后都已经收定了。那这些旅游纠纷如何善了？因为大陆的不友善，你有很多的方法可以去做反制，不应该把消费者跟业者绑在你的。这种两岸意识形态政治争斗上面，根据国外旅游定型化的契约，出发进程有法定的原因来解读契约，因为不可抗力的因素会当解约。旅行必须要把已经代纳的行政规费，也是已经纳的必要费用扣除了后，退钱给旅客。若是定金已经纳啊，就算余款会当退，这旅客嘛会有损失。对这交通部讲，已经请观光署和业者开会，阮则上希望甲六月了后的团队头前刷去3月到5月。买各行业，即必要的协助。
如果他们团客开放过来，啊，这个，那另外不再有一系列的这种动作，包括像 M503应该尽量尽速跟我们做沟通哈。我想这也是留下一个我们希望得到的这个回应了哈。如果这个回应，我想说后续还会再做检讨。外团个人单位含行政部门对组团去中国的政策意见无同，交通部中心讲，世界各国对团客的往来拢是双向的。台湾去年底就放出善意，讲三月要恢复出团中国，但是对方无善意，甚至是恶意，下部会是有共识要停止组团。记者综合报道。南台湾的驻美代表如大瑞接受路透社访问的时阵是讲，中国少想偷摕晶片的技术，要跟咱受比拼。另外，瓜地马拉是安生甲中国发展博弈，这都予大家真烦恼，咱又搁要失去邦交国。不过，即阵瓜地马拉的外交部是搁再强调讲，承认台湾是独立国家。为了晶片的先进制程技术，中国最近用抢人才、商业间谍的方式偷摕技术。中国最近我那查到真侪件中国涉嫌非法，乌咱台湾半导体人才去中国公司任职的案件。咱驻美代表伊大瑞接受路透社专访，嘛赞同美国对中国采取相关管制措施的做法。They cheat and they steal technology, etc. So by imposing these measures towards PRC.I think is needed, and also it's an effective way to hopefully make PRC comply by these set of rules that we all follow. 伊大瑞讲，美台是坚定的合作友邦，台湾透过军购这方式，用伫提高自我防御能力。嘛讲，今年台湾国防预算占 GDP 的2.45%。This is highest ever in our history of you know, defense appropriations, which equivalent to $19 billion.And I think as is needed, we will also adjust our military budget accordingly. 因为中国对咱的打压唔捌中断，尤其是总统大选了后，怒如跟咱断交。另外一个友邦瓜地马拉，嘛暗算甲中国发展经贸关系。经过咱外交人员的努力，瓜地马拉外长初七搁再声明台瓜的关系，也是承认台湾是主权独立的国家。咱外交部回应，其他能够取消的自由民主等共享价值，也甲长期友好合作的基础。化合作，记者综合报道。近期咧，美国的《华盛顿邮报》是讲，俄罗斯为军事设备是对台湾进口的，恐惊是违反西方的制裁。为着防止咱的高科技产品和俄罗斯摕去做军事用途，咱的经济部将是扩大出口限制，对三月初八开始禁止77项工具机出口去俄罗斯甲白俄斯。为了防止咱国的高科技货品涉入俄罗斯军事武器的用途，经济部初次公告会全面扩大出口管制范围，对今年三月初八开始禁止包括风电加工机、金属加工中心机、车床、马线、瓦床等等77项工具机对俄罗斯和白俄罗斯出口，影响是到国内所有工具机的产品。确实，这个民主联盟的国家都做了非常多的努力。他们也随时跟台湾来做联系跟合作。那在工具机的部分，事实上，美国、欧盟、日本、韩国其实都已经实施了。那他们也希望台湾是跟他们加盟，这样的情形。王美花讲，台湾各界工具机控制器大多数拢是对日本、德国的大厂来的，拢是国际合作的成果。那台湾无做好管制，那影响这国家供应控制器和台湾的意愿，恐怕会影响到未来更加大的市场。考虑到有的业者已经接单，货品已经在运到，会让因30天的过渡期三月开始实施。这一次经济部限制的部分，我们目前预估大概假设。2024年会全部都降为零的话，大概也就是4500万美元左右的影响。另外，有台侪工具机透过第三国转运流入去俄罗斯，引起台湾政府的关注。对这行政院长陈建仁嘛讲，经济部拢有掌握，嘛举办真侪摆宣导会，互业者拢会当了解政府相关的禁令。记者综合报道。来关心国际消息。北韩即阵伫地下飞弹起诉，或者局势是愈来愈紧张。即阵北韩的最高人民议会阁宣布讲，废除甲南韩签的经济合作计划，这当中嘛包含双方关系转好的源头——金刚山旅游路线。也那是双方合作开发的开城工业区，北韩是暂时无讲要废掉。
北韩最近重新展开加强飞弹试射等军事活动，和美日韩等周边国家原来一直以联合军演来对抗，煞引起平壤当局的不满。除了中断南北军事协定，甲金正恩公开讲放弃两韩和平统一，台北的最高人民议会常任委员会议进一步决议撤销两韩在军工事业方面的经济合作特别法案。我们共和国대한민국은화해와통일의상대이며동족이라는현실모순적인기성개념을완전히지워버리고철저한타국으로가장적대적인국가로규제한예상两韩为着一世纪初期开始就以金刚山观光做起点，逐步展开经济合作事业，当然嘛包括南北边界附近的开箱工业区。除了经济合作，军事的和解嘛同时进行，包括铁道非军事区边界的新建化学设施，铁道相关巡逻部队等。韩国在文在寅政府的后期，一家更加亲美日的温室也进行了后，两韩的关系快速变坏。우리국가대일주의한참하다가제발좀따로살자우리좀내버려달라라고했고그런걸보면북한은그야말로헤어질결심을 3,4 년이상하다가이제는그것을좀더정책적으로선언을한것같아요那是韩国这边温室也对北韩的态度大降温的时阵，马博拜读以后，一个南北高峰会可能，韩国统一部的官员认为，北韩当局单方面的做法，将来会加深家己的孤立势面。值得注意的是，两韩经济合作的特色之一的开箱工业区，虽然为2016年开始就规个话题，韩国这届北韩最高人民议会宣布停止经济合作，并无列入开箱工业区。公司新闻七家人便译。电音三太子伫真济庙会活动拢看会到，不过这款电器形象可能就罕哩看到。这是少年艺术李玉生的作品，大仙翁啊身躯是牵电火，看起来真有气势。另外，李玉生上熟手的就是做新明的木啊，而且伊佫把台湾的特有种元素加入去，保留传统民俗的同时嘛变巧创新。大人们就通看到要三公尺高的千里眼顺风耳甲反射将军，但是这项传统的形象无同，因阿电火倒起来是愈有气魄。这是设计师李玉生的作品，伊过去定在做剧场的服装设计，自2018年开始慢慢啊转向民俗艺术，想要对传统当中去做现代化的设计。大神翁啊，我小时候就好喜欢看，好喜欢看啊，人去装翁啊。家己整个较大声呢，然后这也跟现代的，就是攻壳机动队啊，或者是就是新世纪福音战士这种概念也很像。其中李玉生做上阵的都是新帽，每一顶拢是用手工凹金线慢慢啊填的。新编的帽啊，有真侪传统的元素甲意义，伊认为这袂当消失，但是伊嘛唔忘加入一寡创新。像目前这顶藏伫台北树林珠含江河马祖家祠的马祖面料，伊就甲台湾特有的四牌加入去，互相订了合作的珠含江珠位，嘛正肯定伊的创新含对传统的尊敬。传统就伫咱台湾生活的画面啊。更改现代化，过让更多现代人啊，就是也就是回头了解咱传统加起码现代的一些关联。垂帘有高调，这是固定袂用咧变的，所以有遵守该遵守的古法有遵守。啊，我嘛真鼓励少年的吼，啊拢照步来，啊一寡创新来，我们这个庙宇使用也是来配合啊，注入一点哦新的活力。这张面料未来要在美国的实景节目参与比赛，希望让世界看到台湾民俗的艺术展现。目前先放在珠含江和马祖加持，安装的展出到正月初三，庙方也欢迎民众做伙来欣赏。记者卢尚如、张玉水台北报道。偏乡的原住民囡仔因为资源不够，是较无法度学到科学相关的内容。即阵中教大嘉义东华清华大学合作，为因设计科学相关的设计课程。在实验室内底操作设备，每一位来上课的老师拢真认真学习。除了化学以外，阁有物理、生物甲生物医学的课程。设计课程的嘉义大学讲，希望这内容会当加入偏向原住民推广科学教育的底子。对于这个原住民科学教育有兴趣的教师们，他们能够把这些跟科学相关的技巧，或是跟科学相关的概念，然后把它带回去他们自己的学校里面，指导在地的学生，然后进行课展。
这个原住民族科学教师研习的计划，加强八县市的原住民族教育资源中心的人员或者是老师来参加。来上课的老师就讲，配合因在地的特色，会当替偏向原住民囡仔的学习设计符合因的内容。未来伫设计课程的时阵，会透过这个科学知识。知识甲咱个生活经验做一个结合，我相信今日个课程对在座每一个老师拢最有帮助呢。应该是讲有当时啊上自然个时阵，也是啥会当当作一个故事，啊，甲学生分享遮个故事，应该伊会感觉真趣味安尼。嘉义大学表示，数位科技发展并无减少偏向科学教育甲都市之间个距离。即个培训个机会，提供偏向个教育单位会当利用原住民族文化个特色。设计符合因的科学课程，和偏向原住民的囡仔，嘛会当学习科学的知识。记者林慧婷，家己报道。明仔载天气是安怎？咱来看各地头的详细资料。北部地区11度到13度，中部地区12度到17度。南部地区13度到22度，东部地区13度到19度，外岛地区7度到15度。感谢您收看今日的 AM 新闻，我是苏米，祝大家龙年顺心，咱明仔再同一个时间再会。